阳光森林的家人们未曾因为感冒发烧、咳嗽、流鼻涕各种炎症和慢性疾病的问题，再吃过1颗药物、打过1针，每一个人都越来越健康，越来越年轻20年了，已经如此走过，何其幸运和感恩！当你身体发烧的时候，大家一定要意识到，发烧不是细菌和病毒干的，细菌和病毒没有能力把你的体温升高2度到3度，发烧是你的身体为了战胜细菌和病毒，把身体储存的能量转换成热量，令到你的身体温度从37摄氏度升高到39摄氏度、40摄氏度。你的身体要把温度提高2摄氏度到3，对于全身来讲，需要消耗掉非常大的能量才可以把温度提升上来。所以你有没有发现，发烧之后经常感觉到很疲倦，经常感觉到很累？因为很简单，发烧的过程把你身体的能量全部燃烧掉，用来支持对抗细菌和病毒。可是当你的身体费了9牛2虎之力，好不容易把身体的温度升高2摄氏度到3，你却在关键的时候做了身体的叛徒，跑去降温了。你要知道，在39摄氏度到40摄氏度之间，是病毒和细菌最难以繁殖的温度。身体费力把体温提升到这个温度，就是为了抑制细菌和病毒的繁殖。你却在这个时候到医院去降烧了。很多的孩子很可怜，他们活泼的身体，非常灵敏的免疫水平，被很多的父母亲和医生抑制着。很多的小孩一遇到病毒和细菌，身体很快的就会运用发烧的方式战胜它。可惜每一次都没有好好的烧，好不容易身体把温度提升上来，结果就被你打针，吃药吊瓶令温度又降下来。你会发现，凡是用打针吃药吊瓶来治疗感冒发烧的人，他都会经常感冒发烧，频率非常之高。凡是由这个小孩由这个人亲自去战胜感冒发烧的，往往战胜一次就差不多1-2年之后才会感冒发烧，甚至很少感冒发烧。发烧是身体非常重要的一个工具，用来战胜细菌和病毒的很有效的方法。所有的癌症病人，只要是癌症病人，基本上都是很多年没有发烧的人。如果有机会让癌症病人发一个高烧，战胜癌症的机会就会大大的增加。那些经常手脚冰凉，皮肤却比较好，毛孔特别细的手脚比较冷的人，你会发现基本上都是很多年来都很少发烧的人。为什么他很少发烧啊？什么叫手脚冰冷？手脚冰冷就是这个人能量不足，能量不足他就是想烧也烧不起来。孩子感冒发烧是一个常态的事情，是孩子在成长过程中必须经历的免疫能力锻炼。小家伙们能早点生病就让他早点生病，这个年龄生的病全都无关紧要，每生一次病他的身体就作战过一次，强大一次。只要营养够的话，可以借助每一次生病帮助免疫系统升级。因为生病是一种能力，一些父母担心发烧会把孩子的脑子烧坏，事实上温度要达到41.6摄氏度以上才有可能。发烧把小孩脑子烧坏的是因为那些孩子患了脑炎、脑膜炎等疾病，发烧只是这些疾病的症状表现之一。脑炎、脑膜炎这种会产生高烧的疾病，真正的原因是身体没有充足的营养储备和支持，而不是发烧本身。很多人小家伙发高烧会感到害怕，其实能烧到40度才算正常，因为在39.6的温度才能抑制细菌和病毒的繁殖。如果烧不到39.6摄氏度，不是你生病如何，而是你没有能力烧到39.6，这表示这个工作没做完，身体力不从心。我们烧水肯定要更大的火才能烧上去，发烧也是一样，一定要有更多的能量才能烧到身体指定的目标。其实发烧造成的结果我们确实不能大意，发烧我们也不是什么都不做在那干等，我们还是需要采取些措施的。如何尽快退烧呢？第一步，缺氧发烧的第一个动作就是打开窗户，因为你在发烧的时候，很有可能房间是封闭的或者有很热的暖气，如果地冷特别热，分分钟都可能发烧。因为一缺氧什么病都可能发生，对孩子更是如此。一缺氧体内所有的东西都可能腐败烂掉，比如说用塑料袋包着一个草莓回家，有时忘了打开一会儿，那草莓就坏掉了。你把那草莓放出来，只要不缺氧，同样的环境，它可以放很长时间。第二，最好把他的衣服脱掉。你如果实在下不了手，给他穿的单薄点，因为皮肤毛孔也要呼吸。把他衣服脱掉是全欧洲医生处理儿童发烧的标准程序，全欧洲都是只有中国人是穿上免疫的。把他捂起来，一捂起来，血液就往外跑了。那他怎么可能战胜疾病呢？因为最重要的营养跑到外面去了，敌人在村子里，他却跑门口去了。第三，一定要有蔬菜水果汁，因为他没法吃东西，但他需要氧气、水分、电解质和养分，所以呢，最好给他榨蔬菜水果汁。最好用的是苹果和哈密瓜。苹果和哈密瓜的作用相当于吊瓶输液补充葡萄糖，是同一个道理，只不过更适合人体。第四，营养补充Vicky、益生菌、蛋白粉这些营养素。感冒发烧最好的处理方法就是不吃固体食物，改吃流质，因为发烧它的身体能量要用于处理病毒、细菌和致病菌，没办法去消化食物，消化对它来讲在那个时候是一个多余的负担。改为吃流质，它就可以把消化所消耗的大部分的能量转移到用于对抗病毒、细菌的战争，更容易打赢这场仗。如果真按照这种标准程序处理，第一，可以说肯定很快就会恢复。第二，肯定不会有危险的事情发生。如果有危险的事情发生，一定是刚才讲的好几个没做大意了。所以这几样都是要重视的。70元走进阳光森林系统，学习整体自然医学，从呼吸、运动、饮食、营养放松心情，调节睡眠，改善亲密关系，灵性成长，财富自由，做自己和家人的健康顾问，读懂身体语言，配合身体的智慧，建立与身体的深度链接。欢迎爱健康、爱自己、爱生活的您加入咱们这个新生态圈，祝福大家无病无灾。